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。我们今天要讲的是哈尔滨红肠。在视频开始之前，请给我个点赞、评论、分享。好人有好报，感谢你们的支持。好，视频开始了。选择肉馅肥瘦比例是比，加入蒜粉、红肠粉、红曲粉、白胡椒粉、盐、鸡粉，顺时针搅匀。盖保鲜膜放冰箱冷藏腌渍几个小时，或者隔夜。淀粉与水混合搅匀，边顺时针搅和肉馅，边加入淀粉浆，使肉馅全部吸收。上镜，放置备用。准备肠衣，用水洗掉表面盐渍，反复清洗。肠衣链接自来水龙头冲洗下内部，然后准备一盆水，放少量白酒，浸泡肠衣。准备灌肠器和棉线，灌肠器灌好肉馅，灌肠嘴套入肠衣，肠衣尾端系扣子，慢慢灌满肠衣，然后适当长度系扣子，用针扎一扎肠身，揉搓肠身排气。锅中烧水，放一点老抽掉色，全程煮肠最小火，不能煮开锅冒泡，慢煮分钟。出锅后放在晾晒网上凉透，放入冰箱冷藏。一夜后，表皮就非常干燥了，味道非常好。自己做，一点都不难，非常好吃。买专门灌装红肠的猪肠衣，豆果美食，任您挑选。好，视频到这边就结束了。请给我个点赞、评论、分享，感谢支持。小伙伴们，对哈尔滨红肠有了解了吗？